Chandra Sotur Tangun Jiktinana, Dexel Humaritirva Consulto, Tandra Tombi Chuji Cherbiba, Sambrando Batam Chidendras, Ariel Haykatan Lodon of Genercade, Chulum Tadame Kanam Tan, Doak and Jidanam Chetamapara. Tam Chidirkat Dake Chutana to Quardana Lamaran Bochi Dakshur Pamyadam Zuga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Scasson to Jing to Salada Solo Consadors in the Garavakara Pamakara Jimba Nyakanga. Soldier Nanya Tirtana Japsa, so Carter Lama Namla Solovandi Zamlan Zibi Jandrum Chornita, Tuji Longtonian Bim Tangava. Not to the Tamba repeater Jujan, Cordi Chukur, Tobel Honchinaba, Tremidigos Javla Sorvandi. Hipshak and Kinandola, Gypsy, Tremidigos Rayon to the Turterem, so the Salon Namkin and Jerova. Zigmitala be Javla Sorva and Pabanjitina, one sugar to Gentile, Droa Talent, Drobi, Honamcho, Dirceton, Honchin and Jerova. Jimmy Jarvi, Nyakara Sorva and Shetarazon, Yelna, Tabata, Nataran Bisim, Shetra Jarvi, Tibu, Javala, Natar Tribune, one sugar Haware. Someone pumps a dingle around to Rungu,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ugh Sorova, and Toma, dear Sonia Butona, Mountain Rungon, some Toms at the past, Lama, dear Chuji. Tambini mi Javla Sorvan, Sam Chochan Kurunjiram Bamala, comes a Churki Tombal Honchinaba, Ardan Honsu the Zobalim Drister. We are meeting at the one borough Sorvan, Tonji the Gomba, Shanlava Simlapu, Simnidriton, Jimbi, Rangelanton, Gombi, Trots the Nipata, Hatrutunima Soba, Mizelang Barashan Chibukan, Quet to Tambi Johnson, Sons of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lvandi. Cosson to give Shinji, Labdo Solo, Tonji to go by Tobar Shinjilo, Rixalon Kiz and Comments and Lappy. Choose the Domi Tamtanyo Bata, comes on Chirking or Roshi. Jim Chotambar Nai Jibson Jan, Renew this time to Jelsa Quarta de Pa, and Choman Roran Sosoro Chitanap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m Zadan, the woman Chiji Potrana, Tirsum Sergi Kanjingo, Nid, Ransom Chirkung on some Toms of the Pa. Save Lama Namla Sorvan, Shetrazon, Ilna Tabata, Nataranzambi Simni de Tulavata, Vardu Osrajon Hibare, Tirsum Dirsanamji Tuji, Chendira Jetulavar Shenji, Lo Namkatan Yambi Simchin Tamchi, Don to Yontabrazobi Senji, Kozi Kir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imbo Combo, Cassin Daniel La Tobrafshati, Tobrafshavich, the Zobachimbo, Nochinetic, Mundu Tree, comes on La Mijalno, Zipshavan, Dernitan, Zumdin, the Nigata, Johnny Chabrafshi Bala, Laton, Zonton, Juton, Sumyopal, Titambo, Laton, Sonia. On y barjon de Chapak kept, on y barjon de Tenila. Zobachimbo Honchinetic, Tomoshin and Gungundrunum, Somim Lamatam Bijarjin, Chestava, Jitter de Shavan de la, some Tomoshi Mundu, Tamanangundu, Nyamlina, removes the Chalak Nilam poet to Sumio Valley, Titombo Telana, Tanjurni Berkavata, and Choa Martabata, Legium de Tankuri Dungarata.
Are le generator, Tari Payanta, Hunin Tambata, Tuyo Ballet, Titombo, Tangerni Bracava, Telana Tinyan Binyanserta, Cassa Chucher and Barnio Ballet, Titombo, Tambo, Tinyan Binyanser, and Bala, Colonta, Comsut, Nio Ballet, Titombo, Colonta, Shabak Camitis. 给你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积生真德，四生无知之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前行又分为授义、任义、结义分三。授义选完，今天所选的是任义。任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前行来书生上师无谬之口传做的记录有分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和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业之因果、轮回过患、解脱离异和一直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暇满难得。暇满难得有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闻法的方式。闻法的方式有分为动机和行为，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动机。当地跟龙哥人把他们这的会拿跟龙啦，给跟龙的，没给那个跟龙的，罗马等级跟龙的他们这的基本的，他跟着那么呢，说没天地跟呢看不上个zimdine呢。Qualche tempo ci che già di gnocchi longtok jalgin qualche tempo ci che jalgin gnocchi longtok jalson tat di zimdi comme ça la zimdi ne traité je pas de son que titre janens 那么此这个就是动机，那么动机就是分为这个不善动机、无记动机和善的动机。那么此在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没有详细宣讲。那么华智仁波切所这个言教，或者说这个龙多仁波切的口传，在这个堪布安丘在这个前行备忘录当中有详细的这个做了这个宣讲之故，在前行备忘录当中做的宣讲。对。他第那个家政，去日语节吃了，去这边就吃，去下边下吃个人把个干事，跟龙的干起上，他的跟龙的跟个当个样子呢，三个当个去下子严肃，他三个当个吃的子呢，人个三级的看呢的老的，人个三来打高数，三的啦没是个年中的，他人个三级啦。Tarna Arnam to Cham Mobos and True on the Ritan. At the time, the Sardina give Kalonta, Murgivaga Kalonta, Loma Tanji Kalon, Tosam the Master Jagas, the Marzans Arnam to the True on Maris. 如是之前也宣讲了这个闻法的方式、修法的这个方式，或者说讲法的时候，那么自然就是要反观自性，主要取决于这个动机是主要取决于这个自己的意乐，也就要反观自相续。那么自相续就会就是说众多的分别量会升起。那么这些分别量概括的话，那么自然就概括在这个就是说不善的动机或无记的动机或善的动机当中。那么除此之外就是没有的。他对印地个呢，卡子mergi vaga kalhon te shet mergi vaga kalhon te la nersi que jitip ti kalhon ta lagmon ti kalhon nam bagni yo karson dinang que jitip ti kalhon te karta konte shet samere ta terang ni ba lagmon ti kalhon shet ba ka kris 那么这个就是昨天所宣讲的属于是不善的动机，不善的动机就包括这个九位的动机和善缘的动机分为两种。那么之前九位的动机宣讲完毕，那么今天是接着这个昨天的，就是继续宣讲善缘的动机。我对，当你把老门就跟我那说，老门就跟我的盖子呢，
千的年都年这些个老师把个对吧？头吧，得到热当，第门腾比木头个三几个多话热个，第学热的拉几定个去热着呢。大地当几定个去热。Drumduk sambase gondrena devata nyan nipata nyambata trapata stopata testa con deva tunduk sambak kanong ko matuk revata tobi tokwa andi matuk tokwa ta tobi reva ki kanne honta de te chula nyan chadar gom drub kan sena tat tarta个浪漫的可能性的意思。善愿的冬季，那么善愿的冬季也昨天宣讲了，就属于是这个就是成，就是说名誉或者说占名誉名气，也在今生当中得到丰裕诸事，会在安乐的。与之相反的四种不愿意，就是得不到、不愿意得到的这种事，那么此就称之为世间八法，也就是今生当中以此种这种世间八法，也就是说，比如说，就是说这个就是占誉名誉或者是昵称这个昵称娱乐，或者说这个或者说衰忌悔苦，如是就是这种冬季而去，就不管是闻法或者是修法的话，那么此就属于是这个就是善缘的冬季。哦耶，他得到个一定出这个三把的跟拢第一个呢，去年能吃的我们这刚先呐，第刚是的啦，去把个买托那人呢，去把个买托那马来送。如是以及世间八法的动机，而不管是闻法、修法或者讲法，那么如是而修的话，那么自然是此菩提伽罗能不能称之为一个修行者，是无法成为一个修行者的。他提到了没是当那送要可能的呢，刚是提了没当那但比拉送工作个跟人见个的把不隐蔽。那么，如果对此类修行者取一个名称的话，就是出卖佛法的灵魂者、三宝的败类、在佛僧众的败家者，为此我们要务必要像这个像这个毒物般的要舍弃，就怀有这种这个动机的人。哦呀，这个说的他，这个人呢？但比拉松的工作是跟着那个人家干的吧，不言之起个人呢，他但比拉松人都觉得个人呢，他但办的人呢，用比拉松，人个土吧、三吧、公吧、娘是两个呢，第二做的，一定去这个三吧个刚好面子啦。的但把人生就表示是图什么工作些呢？第二单门那是讲呢，但只听个节节龙顺三年着，第二单同都个三把第一个年了呢，他去考证件的但必须的做呢，只听个呢，可能打可马可能的玩可人这样子嘛，多么可送要看，会得人的这个呢，只听个。送到的呢，丹巴个买的你的记得的，这丹巴个拉的送那里送。那么此处所选的是出卖佛教的灵魂者。那么出卖佛教，比如说佛慈圣或者是文思修的话，那么如果就是没有被这个就是说世间八法动机所示的话断除的话，那么自然是属于说佛慈圣或者文思修。如果是为了今生的名为利养如是的动机所示去文思修或者佛慈圣的话，那么自然之前所选的，那么最多得到的，也就是说得到的利养就是最贵的，也就是牛马，那么最下者就是娘马和牛马，也就是用这个正规的正法来换取了普普通通的世间的财物，跟这个是相似的，也就是也是如是之故，那也就称之为成了这个出卖佛法的灵魂者。对，
다 꼼축 깬정 근든 정갑도 바보 손지도는 깨리지나 다 꼼축 선보 데 라잡시 점노세 군레나 잡시 점노 깨리지나 긴담바리 긴담바가 잡시 꼼축 선보 라잡시 점나 춘주주 군레지나 다 렌토 입식 삼바 단 직된 추직 삼바가 kalno me pas gonin der gindam bad ge der tam bad ta japshi jub goner der ta mayen da 렌토 입식 삼바 tir goni ta ji 직된 친 de jub 삼바 tir gonin tam bad de nyen cheder gom jubshina ta kom chok sambola jamji shenketan Ergendan Johnate, Tastavani, Miparton, Segundrina, Tertavala, Gendan Gab the Babu, Yenrison, Donna two gent of Shire Gonerison. 接着是三宝的败类深重的这个败家子三宝，那么福至三宝对服务三宝，那么自然深重就要服务这个三宝。那么服务三宝，一定要端出自私自利或者四间八方，如果要端出，如果没有端出，而是为了自私自利或者是为了名为利养如是而去，这个就是佛自身或者文思修或者如是的话，那么自然是毁坏三宝，而且也称为是深重的败家子。如是有如是的动机话，如同这个。毒般的应该舍弃的。哦，这人子是那么的，人个进来得到个可能有那的三把是有那三把的都人的上告诉。那么此处并非是宣讲给他人的，而是在自己的相续有如是的动机的话，如同毒这个服毒般的，要把它舍弃的。哦，也得都人的上告诉，人个人来打过来。但别拉松子就给他那工作个干真子就给他那干的人干的那子就给他那，但别拉没松那工作个干没真呢，干的人干没的那是个人个去把这里到给他那清楚这样个，这打过那日子。那么此等是要反观自虚的，那么有没有出卖佛法的灵魂，也就是三宝的败类深重的败家子，或者说自相续是并非没有出卖这个佛法的这个灵魂者，也并非是三宝的败类，也并非是这个深重的败家子。那么此等是不是？那么自己要反观自己的相续的。哦呀。Terta senere sonte terta ye lamman ji kanno ki kenne na te ma kanyan ti tabani wosar zoba chimbu ko var nyam se lendo shit lor ge var te wugo ndangjar shin sam nyen de lam bakir shi tya ren la nye de to de nyen de ren dum na chute nyam so la de rezir je ma to shima tarwi sam sam matib 其实阿育送的也送。那么如是的，就是说如是的善缘的动机趋势，就是表面上就是修行声闻乘到大圆满之间的法，纵然就是9年之中，就是说你将封门来闭关的话，装模作样、孜孜不倦的进行一修的。可是如果只想自己得到一点利养或者赞叹名声的话，那么修行者正法的果就只有除此之外，就是连后世的这个解脱的种子也不会种下的。那么此是由华智仁波切所选的。 哦，对，他的针对这些呢，会拿那这个对着解决的，给些这个呢，他们这个，他这话这个这个努力，他们这个他土巴毛衣，他就会像毛娘的生的等着印的，第。 그렇게 삼바그 건물라 그 회자몽 저 뒤다데 투바몽이 다데 그 캄보 깁시즈레드 아마트 삼그 캄보 깁시즈 거는데 산자 아마트 삼다데 삼비티 건물 그거네 되지 투바신들이 소지든 로지네 샤지었다 디 디 캄보트 다진 키브라야를 첨보즈 리다데 캄보즈 그 깁시즈 그 년즈 토라 칸단다즈 그 돈디그 데나 흐송스 흐송디그 그렇게 하는데 가점도 지야 단그
첸들라 나는 다 기브시 그 코니에서 캄보스 코니에서 콜라 톡토 마타단 다쿠 론들라 잔즈그 데체리지 더 기브시 캄보고 로리 시다 진짜 그 로들라 캄보고 니엔 땅나 만치 지진다 팀다 세ጆ다레나 뜻다고 거는 거나 강로 삼바데 요나 단들라는 데케르지는 데 dorjim te zonluk tamchilla tusum chani chirta shennan ta ta gipsi zamsuk nyez toze zamsuk te drivzri namarto ti chu nyan cheder gum drushennik ta tartukna te drivndere sejizonana te yon marikson te 활주름보치 아버송지던 활주름보치 그 산지 뜻송리송 那么如是，比如说以前有个这样一个公案，就是有一个僧人，那么就长期的做了闻思修，那么就闻思，那么闻思就是很长时间，那么最后就他的动机是什么？他想得到一个这个改虚或者堪布的这样一种名声之故，就闻思了很多年，最后就是闻思就是成为一个大智者的时候，那么就说要得到这个就是堪布或者这个格西的这个名这个头衔的时候，那么自然就是他就得病而临终了。临终的时候，他就给他的弟子们说。以后有人问这个就是这个尸体是谁，他就说这个是格西的尸体，或者是堪布的尸体。如是留下了遗言，如是般的跟这个相似。不管是你这个文思就是精虚的，就是很多，那么如是的动机所示的话，那么最后就是在究竟的果实是没有任何，只是能得到一个名声以外，那么究竟的果实就是种子或者果实是无法得到的。那么此事也是华智仁波切阿沃就是华智仁波切如是所宣的。哦，对对对。다 더다고 그 강호도 지난바가 다 마트바가 라마 아치글 홈마리 야친글 홈마리 때문나는다 우그 일라 손다데 추 마트바 키바다 트바 종용들이 라마 침볼라 띠뇽들이 삼지스근 천년 정스다는 다지 때 추름나는 지제롱 수도 어떻게 삼지그 리와드 고니 대줍 추줍고 연 탐지그 또 진다는 대선 고너리나 마톤 셉시마나 다 다르와그 공봉 토지그 사원자는 때 던주 잠자는 때 요는 말이 son데 다 화주는 보시기 던주 손리스 如是，那么此等动机如等，比如说有些人自称就是喇嘛仁波切的弟子，或者藏地很多年，而修行很多年，修行的非常好，而且就是为了如是的名闻利养，如是的动机所示的话，只能得到一种名气或者名闻利养之外的，那么最后就是说，就是连后世的解脱的种子也是不会这个种下的来，此来是这个华智仁波切所宣的。哦，得到个刚子这个去之路的起么子类型呢？会难的，莫有真节往下来，热得节热多呢，中华当大为人个节等安巴，往下大为了当比去热得节富大为看嘛讲呢，去中华人边，节等把去年去了。추종 제르바 전된들라 추종 제르고와 연노소 那么如是修行的话，那么修行会怎么样呢？比如说一个这个叫花的人在这个驴身上撒上这个野兽的毛来除兽一样的，这类修法者在这个驴子般的恶劣的这个自相须上盖上野兽的一样的这个正法毛皮的话，来贩卖正法，就如同这个就是贩运做这个生意的这个世间人们就叫他这个贩子一样的。对于出卖正法者，那么人们都会叫他这个法贩子，如是成佛的。哦呀，但的吃这那日子呢，会拿他啥子有这个呢？我个开做是等呢，有那么的说就有得个，我个开是等呢，他我开的做是这样那么的说，他就开个呢我个开，咱们人是真的。
착근에나 지옥의 전통만인 신된다 팀다운은 때 지금 나는 카페인데 뜬주약 원그 카드 이쪽지온 말이스 다 하르 따사들라 지 원그 카그 독하다 원그 카그 다 치총다 대 원그 카그 어입도 탐지 어입도 왜나 어르덕 카다 하르타사테 진잔스 뜬주연스 다디 녀요르지전 탐시지 원그 카드 그전라 좀 고티라온디 다 뜬주다데 원그 고다 원그 라과다 원그는 스 요니지다데 그전라 좀 고나 다 그전그 녀르고 있는 말이 다 때인디께는 때 원그 카드 총식 셔트 다 원그 고다 하르chất 원그 컴파니에 다 하르블 디스탄거 रतक गुआंडा नांडा खांडा को फ्रिज तोड़ देते ते फ्रिज चारे तो तोड़ देते ते छोरा न चेर सोंदे ओ अंद रतक खारी नि छमा क न्योन इन सेन जोन ता तीन दिकने छमा क न्योन तमचिक हारती दिग जुक्ता ला चिचा जोन न ते रतक खा छिचोंदा जुक कांलंदा तीमदा रतक शोंसों जाने 토나 프르자토리온데 텐디코는 테 고요다데 티 샹남바데 원그 카데 티 라탁 프르자가 토르다데 고요다데 잔라 존다데 존존리스 如是，那么此为何意呢？比如说，在很多肉当中，咱们驴肉是最为差劣的。那么，如是以前在藏地，如是说，那么驴肉是不可以吃的，或者说血的话，就是马蜂的血是不应该喝的，有如是的宣法。那么自然就是说。吃驴的话，那么自然它的这个就是说这个颜色和这肉的颜色和大小跟这个野兽是相似的。那么这些教化的人，这个出卖这个驴肉的话，那么自然驴的这个头或者皮或者这个毛有的话，那么自然是无法消除。之后他就会把这个头砍掉，砍掉以后这个皮或者这腿砍掉以后，因为它的这个颜色和大小形状跟野兽的就是有些相似，之后他就会撒上这个种种野兽的毛啊。这些撒在这上，就说快来收，快来这个，快来买这个，就是野兽肉。野兽肉如是会出售以后，那么自然别人也无法看出此是属于是这个，就是说是这个驴肉，而看到就有野兽毛之后，他就会买这个野兽肉如是的。哦呀，会得现在这个吃上的人呢，让这个南巴多吃一档都木。ngajil chadok njiktin chujik samba kanhon yon rangjit ngamba kwena wong ke khasta tela ta rangjing ngamba ke wong ke khasta te ta zela zong gona ta ti ta de la ratak shta ta na kwena rangjing ngamba tela te gindam ba ke navzari jon 추바즈 인크립시 카나 추즈 논 데스타브 시다데 된 직팅 그 손다다는 담비추가 아마르테니데 지 랑징 암바타는데 좀 데스타는 데 전라 존리송 那么，如同此比喻般的，那么自相续，比如说贪嗔痴所缚的，会为世间八法所缚的低劣的这样一种自相续，如同这个驴肉般的。如是而出售的话，那么自然用这个就是说用这个野兽的毛，比如说穿着僧衣，那么口中念诵如是般的，那么自然就是用低劣的这个就是相续来换取正，也就是说珍贵的正法来换取这个普普通通的财物，如是般的而去换取的。这到了，他去种是的面的，他都当那里是。如是，那么如是就出卖正法的，那么就称之为法贩子，法贩子如是而称呼的。去种生的的会那他其实那是呢，
go machon is new, choose it, the near do more than you, the choose on it, the Ochaka walk such as in a team that's in it. Where now Chamsonga Shukos your catch. Chukos Chamsonga Shukos your catch than a tat sunk, vertigo, the son Jamashina, son jep, or ho Jamashina, ho jep. O Tintrulana, Mandaka, Shaz, Lily Dada, General the Varsitus and Chumsunk, Pag of Sorts, Mag of Sorts, Amnik of Sorts, Chumsona, Yutz, Comboton and the Rzan la Hor, that Jimin is gonna frown the red Sartiga, that some magazine, doesn't go water, that choose on Jamoziaka. That doesn't Zim Kurvak, Chutamchit, the Zonki, the Mepa Yitzarta. That Nizga Dumo, the Chusons the Yaka, said the team, the Mikach and the end. Where turned as a corner Tartaka, Ranjit Nambala, Tambichu, Kima Jabete, Tambichu, Tanjiting Gamar, Zont, Anika, Gisona. 다 팀용 양기 차버튼 뜻잖아요. 대지 모차의 일, 뒤 옆에 일, 됐다고 거는 대 추종 제일 오늘 했어. 如是法凡子，也就是无有利的或最低利的人，称之为法凡子。比如说，在藏地有一家富有的人，富有人他的儿子，那么自然就是，比如说不会做生意去做生意，不会赌博去赌博，那么最后就是父亲所积的、母亲所积的、祖祖辈辈所积的财物就败坏以后，自然很多人就是败家子。那么如是而成佛。那么同样的，就是以这个低劣的相续，就把这个就是如是而就是把这个珍贵的这个正法来换取这个普通通的财物到有其更是羞辱而羞辱的对境之故，就称之为是法凡子，法凡子如是成佛的。哟呀，得到了现在啊，但得他们的人格，吉拉得到个的我这个各个行家子啦，的他们去个日达国是的多的的，的整个要给他买啊，各个让金安把。个看着这个的呢，但比这个日达国是的马多呢，从个的呢没从个，对，让个大个呢这些。那么此等要反观仔细，也就是驴肉，那么撒上这个就是说，这个野兽的这个就是野兽的这个毛，那么如是就说只相续，如是低劣般野兽的肉般的，那么以正法的这个就是说，毛如是正法，而就是如是就说相换的话，那么就是如是可不可以？或者说如是没有用这种恶劣的相续，用正法就是驴毛，如是就说如是而以欺骗的话，能不能就是换取如是的利益？自然要反观是相续的。但的他们的但的哪了？去南德，这个人他们啦，送个人马里去南德这个人送他们啦送个人马里，他去南德没准他们南德送的是。那么此等宣讲是并非是对那些修正法者在宣讲，而是对那些没有修正法、清净之法的修行者。那么此事是对他们所做的宣讲。或者呢，单的呢也真的人呐，他这个罗马呢，他这个或者呢，这些杰里克罗马他们这呢也真的呢用的，人子kun，看他子kun。我日日一看看伊，他第一单的啦，都那用的，集中个大的木兰，第一单个拉米出的木子，坎布个出的木子，人更个出的木子，但东巴那的此话刚用满足。他听着呢，那里头呢，的人生过过的，或者那家一个用到他们这个的呢，我大家进来可去学些的，这个有，就没有可以进来去学个有些的，都他们这个呢的这个过去，比那样的这个人呢，他们这的学。
된다나 트라나나 데 추드나나 머줍 추는 머즈 수화는 문속 데 념천 착가다오나나 데 리린 참다 지금 노르짐 체적 착가다오나나 데 아메리 이 샤지르 이다 팀다는 뭐 차지면 치 즈지면 팀다 차리 야크는 단드 탐치다오는데 다 라징 안바트 그전랍 손데 연덕 탐칠락 지금 고르독고르독을 거는 손즈 롱고 디가 대 야친 남문두가 론마리 상금 먹거나 론마리 아 딘줄 취줍고 요스카카이나 마르토 론마리 뜻다라는 땅음이 취좀 세죠 대들이지 比如说，在雅经的话，尤其在汉族弟子当中到这里以后，比如说身着这个或者是说武衣，或者是披单，那么就是光着头，如是在这里。那么到这里以后，就并没有领取这个摄受证，也没有听上师的法，也没有听堪布的法，也没有参加任何法会，如是的在此住。那么如是而在外呢，就是对心中所在雅经，如是就欺骗这个心中所供养的钱财，也就自诩的相续，就是低劣的相续来贩卖正法。如是到这里以后，自然就是根本就没有听法，也没有修法。那么昼夜当中就在散乱当中，不光是这样，反而就是有些时候跟这个金刚道友之间就是争执或争吵，如是做的，那么自然就是以低劣换取正法。如是就是此等就是根本就没有修持修慧如是之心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法凡子。哦，但公啊，这家就么子团结了。 Rjachu mozu tonchiranda shutra talo yer titsi tangi lamar mbuchi nam tartu shanari nimakchiga chushina yon mari tiunchulo ton titsi da zubachimbo yikib lamar shanari nimakchiga chushina yon mari tato zu rgun titsi da onana te munjuk kamzom lama ta zimdi nika do jagda de chushya ko yonari chuchchiga shina yon mari 단데 그 코치지지 코르자 주간 참아다네 로스만 참아드네 로스만 참아드는지 메그 아이리치리차 렌침 톤점 미묘나지 다지다된 조는 아르자이다는 데 감지 선저 렌침 톤점 이인데 조는스가 참안득세네리 더 내고 다 로스만 콘 참아드네 도스코자 주간 참아다네 최세세 네심요는 말 취수적 지제네라는 말도 지지가 메히는 지다데 참다den 고고요고 지제네 말 팀다 탐치게 지가 마르크는 때 연덕 탐치라 코야치나다 요세다데 대 참아다 요지 맙시안지 다 도나 야치나 추주고 약간 참안듣고 약 대 침치 탐치다는 때 튼다지 이 팀줄은 감지 자이안치된 참 연드나 연덕 차까지 짠거 요건을 zan즈 칸트즈 마고나 거 요건을 다 같이 늑서는 말이나 지금 취해내시는 말에 시간 사는 말에 꼬라 있는 말에 돈반 돈 말에 턴입자는 말에 늑서 마이티 같이 께다닥스 하른 조디 처리 있지 저런 조디 처리 있지 하르선디 릴리지 있지 저런 디 릴리지 있지 다닥스에 뜨네만 안사때 어쩌도 뛰단 더샤가 뛰뇨 다 출정생들이 다 팀즈묘 출정생들이 比如说，昨天有一个出家女众到上师住，那么今年就是说是到上师住，那么今年就是说在夏季当中，宣讲喇嘛仁波切大恩者的这个传记之事，那么这从来就一天都没有听闻过吧。后来在秋季当中宣讲大愿生会，也一天没有听闻过吧。那么最后在这个就是冬季当中，就是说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在宣讲当中也没有一天听闻过吧。而此际呢，此女众 如何所证，他在6个月当中是闭关，而且说是上师所言，上师从来没有这个说过，如是说过。那么如是闭关，而且昨天到这里到上师住以后，要求说3年当中做闭关。那么如是都是借口的。那么闭关的话，有到甘孜，有到成都，到处有光的，或者今天在这里，明天在这里，后天在这里，如是有光的，有这样闭关的。那么此等的什么？此等就是说在这样在雅清或自己在闭关，或者是赚个生意，如果
不传生意的话，自然是无法欺骗这个心中的如是地利，而且换取正法的如是。那么如是闭关就是又不听法，那么自然就又不这个修法，又不闻思，又不的念诵。如是的无法就是无法做主之垢，那么为垢，那么今天就牵着这个垢，明天就牵着那个垢，或者说羊毛，就是今天牵着这个，就是因着这个毛，如是就是如是而大发世间。那么此等是什么？此等就是没有修持的，就是骗取这个心中的这个供养的，此就称之为法贩子，如是的。这呢，你那了去他没真，去没真，去真没真，拉嘛就是更看不更等个去真没真。他那得等，他得他们觉得麻烦呢，他人家讲把往下倒的，有那他们觉得错了嘛。他得错个是那天都那人都这个去真没那嘛，对不对？他家里个龙马他们觉得这家还过那人单，还能那就他们这个啥？有那日子，如是的，就是此等，就是既不闻法，也不打坐；如是就是说，也不听闻，就是不管上师或者看不所宣的法，也不去听的。那么如是，那么自然就是说，为什么要坐在这里？因为他这个地利的这个就是相续，要出售给这些信众。如是不坐在这里，无法得到供养的。如是的，那么自然在汉族弟子当中，5、6个、10来个是自然是有的。切家人呐，都那了都有记得。切个我们老是那么个如何去生存他们，让人生存他们的，而那么多单子的话，做不上这个公共通的个三八个过年呢，切真的那去做个有的呢，他这那那特是毛的的，感觉啊没，搞这家的那这就开始的呢，这个没有呢，现在个लेखों ना लेखा नंगा मिट हो नंगा ट्रेंड मिट सही जान न ते कंजो केंजो मिने स्टोक खंजो जे योन रिसम चेचा तिम डंग जिकबा यो ददन दा योता मिट रारियो नरिकत 如是，那么你们到这里是以清净心三界六道和自他一切众生得到究竟佛的果位如是的发现，还是说如是不做到这里回去的话，因为又没有工作，也没有人发公证，如果回去的话，自然有可能会饿死。如是的动机，这在这里呢，自然是有的，有这种动机的是有的。切个他呢，立等个样。这个是一马多，就么是一马多，确实就看一马多呢。他上过通过很多，他多那马的，就难把对。如是，如果就是说读到这里出家，就是或者是出家男众或者女众，如是而不出家的话，能圆满你此生的这个就是说受用，或者说如是而就是你能这个圆寂此生嘛，能做到吗？是无法做到的。第二个三百个更红的。有年的嘛的，各位，对有那他跟那个跟着工作个跟着跟着跟夹的，我听出来呢，去装单比拉装呢，他得这些个。那么此等动机是不应该有的。如果有此等动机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出卖佛法的灵魂者、三宝的败类和僧众的败家者。那么此等就如是，都是如是的。要可能我这个。他家里个龙马他们现在呢，听不到要跟呢，的工作个干的呢，跟人家干的呢，但比去做呢，听不到要跟。那么此等在汉族弟子当中有没有呢？自然是有的。比如说出卖佛法的灵魂啊，三宝的败类，佛家的败家子，这僧众的败家子有没有？是有的。对你讲呢，的。去执行对的，人个sem je la tak kon。去执行对的，学说这个多日子单，学说这执子这个嘛，去谁的单比上几个在台湾个说那个单比去行对的，那个人个sem人个多日子的呢，去谁那里那嘛，但么这样子个去有那嘛的。如是修法就是要调伏自相续的，二外所调伏的没有的。也本是释迦牟尼所宣的佛法，就是用来调伏自相续的，二外做调伏是没有的。去执行对的，亲自描述的是呢，去执行对的，让人心情谈自己真的当，什么你个的攀巴当地方。主办来去执行的，
랑전 샘친 탐치지 데 첸더다 시마그 묵디지 거는 르자데 자완데 주지다 자완데 추지다란 데 추세너리스 如是修法，修法也就是自他一切众生此生还是来生的离乐。那么如是的，也就是如是的，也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今生会来世的，就是离乐，就是没有利和没有乐的，那么对治会改变的，那么此就称之为修法。다다 우체가 그 왜난 루아 먹어 추즈라 로고요너지나 추즈라 로고요너리스 那么现今就是说属于人类，人类是不是在修法呢？修法呢，这两在学法或修法的。요너리다는 디 추드라 담비 추세는 말이스 那么此是不是称之为是正法或者圣法，属是妙法呢？那么无法如是成佛的。다다 그 왜난 우체가 루아 먹어 론자왕랑 그 뭐탐 지죠는 라라라는 건 로질라 추즈라 로고요너리스 那么此世界的就是人类，此世界的，那么这两就在学法的，都在学的。요너리라는 그 추라 로고요너리다는 너 추드 로고요 지그 추인데 너다 심마 아니까 거는데 판바다 대와 아니까 줍지다 라다 전 샘친 탐치죠는 판바다 대와도 줍고요는 말이스 如是虽然在修法，但是此生还是来世的，或者是知他一切众生此生和来世的利乐，那么如是有利的，这样没有在修如是的术法。너 지게르지나는 담비 춘자지나 진들담 심마니까 그 라운선 샘친 탐치 그 판디데 줍고요는 판디 먼저지고 너르제데 프랑고요는 데 프랑시텔라는 담비 추시 프랑고요는 tel라는 추 줍세네 더 장그 tartagan jikten ke chen de chude garezina jikten chen de chude de jikten ke chen de zamz ma tong de chepshima ke pamba de devata yon maris 如是的正法或者妙法，就是说知他一切众生此生来世的这个离乐。那么如是，那么就是能对治的，能这个断除就是离乐，不离乐的断除的就是正法。如是而在修的，就是所修的，就是说是正法。如是正法而在修的，而此时间的只是此生而已，来世的离乐是无法得到的。时间法是如是的。这当然，会那呢，但会人就开始的呢，说说个。 지난바 자리크 좀 자리 자그 아그나니 따게 와르트 디무스고는 왜나 추즈야카 회진 적까지다는 어찌그 흠마그 랍샤스는 그 나나모그는 튼주다데 공즈신들이네 더 손은 그는 흠마그 랍샤스 약 드브지 약 뒤 줍지도 요지도 띠묘 치세네지나 추세네리지나 띠묘 추세네리지 如是的法，比如说，那么自然在汉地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弟子规》或者弟子所学的，那么自然孔子所宣的，那么此所宣的是不是称之为法？此就称之为法。哦，的第去而的去日当的第送远的去而去日，送远的去日当的。 줌는데 추 영탁바 줌너리지나 추 영탁바 줌너리지 줌너리다는 띠 줍직 춘더 돈는데 거는데 신더 타요너리나 마르톤 셉시마 타요너 마르 라운톤 타요너리나 마르톤 그전 심친 탐치티 돈더 타요너 마르 다티 랍샤데 랍다데 띠 추도 줌는데 라운톤 쳔더 줍고너리나 마르톤 셉시마 타요너 라운즈니까 돈더 줍토고요너 마르 如是，那么此宣的也是法，那么自然所宣讲的是什么？所修的法是不是法呢？自然是法。那么此所修的是什么？自然是自私、自利。然后今生所修的是自，而来生是没有修的。那么所修的是什么？自利而没有修他利的。那么如是的，那么他所宣的也是今生所宣的，也是所宣的今生之法，而没有宣来世的法。那么所宣的法也是所宣的是自利而没有他利，如是是没有宣的。 어, 단드 담비 추고 손는데 돈 바산지 좀 된데 이게 손는데 아무리리나
第上那个圈的干的人呢，拉下子的人呢，拉下子的人呢，用大把个呢，拉下子圈的人呢，拉下子的人，拉下子的他吃拉个的人呢，让当人心情他们去讲呢的，钱得当什么个你个个呢的，潘巴当地方中是个呢的拉下子的人。当地拉下的了，拉地个干事，让人你个个呢，钱得当什么你个个潘巴的地方民众是的啦的继续的。过去的啦，那的有那的，等你干到那这家上，等他这个去人呐，去的啦，假期没接单，的300假期没接单，的到了有那的是。如是的，那么自然就是本师所宣的正法，也是说如是所宣的，也是不是学出呢？是学习呢？自然是学出和学习的。那么自然它是什么？所宣本师所宣的什么？今生和来世得到利益的，也就是说今生来世得不到利益的所断除和舍弃的，那么如是就所宣的。那么此等区别的广大和这个广大和或者他学习的是正，那么如是还是有如是的区别的。等于的讲呢，等于些国际的所起发起的人呢，让进来大家都很多那讲干钱的日子。为什么如是而做宣讲？因为就是说反观自虚是非常关要之故在宣讲的。哦，对。他呢，你把罗马等级讲落的，这样去跟个美国话个讲落的些惨的。以上就是说不善的这个动机，就是这个不善的动机，久违的动机和善缘的动机已宣讲完毕，接着所宣的是无忌之动机。他罗马等级跟罗那种，懂得你下人这样没别，去是日代了300咱马懂得你下这样没办，没这急。mi lamu si bastawa tong me son jila chite bastawa gam nda tompin de si bastawa ergiwa ta mergiwa ni ka kan ni ka long tonji me ba te yembe avi ndi chan na thari sound som matip son ri tan ta lama ke kono zambo a chen meeting an ba meeting na thari sound som tev jerit ten son tar na ri son。那无忌的动机就是没有任何其他的目的，那只是就是会求法，就是并没有什么追求的目标，就好比就是人熊模仿这个人熊模仿人，那么狗随着行人或者是色空间一样的，既没有善的分别念，也没有这个不善的分别念。华智仁波切说，就是这种无忌的这个动机的话，连这个解脱的种子都不会种下的。而我的上师说，就是既没有善的动机，也没有恶的动机的话，就会播下解脱的种子罢了。对，他罗马等级跟罗是的，懂得你是这样没发生。他们没给我跟罗了，懂得你是这样没有给我可能，这个懂得你的，估计懂得你是。我听出真的年这个懂得你是这个呢，对，没有给我可能。得到个告诉懂得你是这样没办。我的给我个对吧？懂得你上面的，没给我个的大个呢的钱的呢的直接的老么你刚刚懂得你上刚没把子来呢，他顶牛呢的罗马等级刚刚先的意思。如是的，那么此处也宣讲就没有任何其他的目的，那么自然就是说，刚才就是说，比如说这仪式或者文一样的这样一种目的也没有，也就是善的动机也没有，也就是说不善的，就是说久违或者是说这个就是善缘的动机，如是都没有，如是就称之为是无忌的动机。哦呀，会那他这给我个刚好没给我个刚好没呢，确实是大的个呢。当下的确实现在人咱们现在是马多就是，但这人呢确实是的，但这点个钱的，你就跟了，但老门就跟了面的，他这什么呢？的深圳他们就多的300跟了，人话这个面的，然后确实但现在咱们是讲呢，会那没直接米零某些把单位，米送气的把单位，但东平的些把单位个会的。
那么同样的，比如说就是修法也没有善的动机，也没有是恶的动机，是恶的不善的动机。那么这只是说是今天要听法如是而已。比如说就是不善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就是就为或者是善愿的动机也没有。那么就是不善的，善的动机的话，那么就是为来世的这个就是为来世的这样一种解脱也没有。光是就是好比如说这个人凶模仿这个人面的，或者是狗随着行人，或者是这个箭在空中就是射箭般的如是的做比喻，跟这个就相似的。对。当的清楚这些呢，会难的呢，没出现的就有那些，没出现的就当那个没tundu的当容啊这个人没的个，人可容啊他们这个人没的，但是啊，伊嘛是那个站的特。点出了你的呀，记在这种呢，也嘛是印度就是tundu讲究这些就有对的。点的个呢，没出他们这个，他这个人工个那个那个 taraf 的，没出的那个呢有那些呢，这是，点那个那个 taraf 的人可没他们这个也嘛就啥老tundu一切上这个，他们什么空才用的，然后Jameson这个那个 nozis go 什么这个 Jameson，就三百元嘛的。Hans tak go sam sam ba chigon mar ran nyen kar kam tan chig le le yudade kon chayon da te lo ge yudade nante shen tam chi tan merchin tundu yin ris 如是的，那么这个人凶，那么比如说在藏地的这个农民，那么种地的时候，那么种地之时就是比如说一个种子这个撒下去以后，让它更快的长的话，就要除草。那么除草之时，这个人凶就是坐在这个林中，林中就看见这个是白天就看见这个人在这个田地里就是除草，除草之时，那么他晚上就到田地里，也就没有就说要就撕坏的这种动机，也没有就说帮助的这种善的动机也没有，只是什么这个就是模仿着人就把这个田地就是到处都挖啊，就这样就挖，就把这个田都就捣乱了，就如是。他得到了，没出去米了，没些不是，没这个他年轻人个里头，什么可里的，他的那是见是盘子大个什么就大样嘛。你怎么单呢？没见一个什么的，那是几个什么的这样的，这个嘛让米了没些把它得到了些的意思。如是就是人凶就模仿狗，那么自然就是说让这个田地里的这个庄稼更快的长出来，这种也没有，也就是说让这个庄稼嘛不长，这种就死坏的心也没有。如是，那么就是这个人凶就是如是而模仿，就是无忌的动机就是如是的。没这就米了没些把。没送一几了，七的把它不行了，但没我那送出来这个那的，确实在的就讲的，这个那的确实在的就讲就对了，的那个诺几个什么，的那盘子脱钩什么，这个嘛让在的就讲就那的得到的是。同样的，就狗随着行人的话，自然就是对他就是有害或者对他有利，如是的没有，这只是说狗追着人就如是的。他得到人的会呢，沉默闷巴闷那个呢的呢。他这个南卡的了呢，这大人碰到的呢，这个精神就嘛的，门当人的人，的得山的没得山，的的扑过，的没得的扑没人个啥子，这个嘛的南卡南什么门那个大人碰到，可能就这个的没得这个嘛的，得到的这个呢的，但是刚面的用的，东边的西巴达是的说。同样的就是这个设这个空间，同样比如说天黑的时候，天很黑的时候无法看见任何时候的往空中射箭，那么此时就根本就没有任何目标，那么此时目标要射中或者呢没有目标而射中根本没有，如是没有任何就是说目标就所缘而得目标而射箭的，就如是就是空间如是称呼的。哦。给娃他没给娃，你看个long东西他，你这里设计的long东西，你这马里设计的long东西，你这马里设计，你这里设计的呢，你看面的long东西没办法现在是。那就是既没有善也没有恶，如是就是也无法指出善，也无法指出恶，足够就是处于称之为就是无记的。哦，他对哟，罗马等级更好，现在给娃他没给你。他得对那特别想要就都讲过啥么的，过都跟那讲起过的，他让进来他就得干的意思。如是就称之为无记的动机，而此处所选的词句是非常容易理解的，但是反观自己、反观自相续是很难做到的。他当然按照这个
chizo damba tanga uche chuchu de jina yong jita de tam rong ke te danan loma tanji kan ze sonda ayak me ak te xiti jem atsik madji milam mo se bata tan chi za mi za chi te ne da dan ton pen de sen gamer geloma tan kan taxi chat ton di ta so xipti di kan o yeng zu san da zre tan ma re chi atanan ke ne te ton to zum ja yon zne Yemember give Kalons citizens, Yemember Kalons citizens, some Jizrita Mari Rongus. 如是，那么自然就是说，比如说今天早晨7点钟讲法知识，那么你是属于是什么样的动机？无记的动机呢？那么此处选讲到人兄这个魔方，这个人或者狗随着行人或者在空中射箭，那么这就称之为是记，没有善的分别念，也没有恶的分别念，如是就称之为无记的。那么如是成佛之事，那么自然就是今天早晨是说是自己是属于是这样一种无记状态，或者说自己是有利的，自然就是有善的动机。那么是何种的动机呢？自然要反观自虚的。他得到个给么给龙嘛，但你跟龙的干面子干那的，起么子个那的去的这个单那个那的，他那个。What Rumbo Chick Tari sounds on the Tim Marie song that the Tindu song. Tachi Cambo New He long stock, the Nagak Save Lama New He long stock, Tate Camozon Namba Cam Merkitan, Tatir Giva, the German Zamska, Tari sounds Zamza, Tiv Jericho. 如是就是无记的动机，不管是闻法修法，那么如是的话，那么华智仁波切所选的就是无记的动机的话，连解脱的种子都不会播下的。那么此主旨堪波安丘的上师是这个纽西隆多仁波切，那么如是所选既没有善的动机，也没有恶的动机的话，也有可能就是种下这个就是解脱的种子吧。如是所选的。哦呀，大家能去知道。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 Sunam de tamchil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ibin sole doa dolvara